没有。发个短信。喂，爸，我现在正在安检了，晚上6点钟到。就送到这吧。怎么了？一会儿晚班高峰期你会打不到车的。你反正都改签了，为什么不多改签2天？啊？没什么。不舍得我，对吧？没有。没有。那我走了。我走了，我会很想你的。好啦。到家了。哎呀，终于回家了。哎呀，回家了。我去沙发上。上躺一会儿。你有多累呀？你就是去北京参加了个写作辅导班，能有你妈朝9晚5批改作业累呀？我心累，我还去见了赵文哲他妈妈呢。他见谁了？没有啊。小小，怎么了？出什么事儿了？其实是赵文哲他妈妈生病住院了，所以我去医院看了一趟。哦，你去见家长了？你没经过我同意就去见人家长了？干嘛呀你呀？哎，你跟我说说亲家母到底怎么了？就正常的感冒发烧，很快就好了。啊，那就好，那就好。哎，那你们俩相处的怎么样？他喜不喜欢你啊？还有啊，你这毛手毛脚的毛病没在人面前犯吧？他凭什么不喜欢我闺女啊？再说了，这事儿我还没同意呢。我同意。不是我在家里还有没有地位？没有。陈丽娟、周振国，心灵感冒也算感冒吧？下一个赵范舟。